要么看到我那个嘎吉呀、炸鸡呀，本来呢想凉风的东西呢，是木的，我的叫它改良一下，怎么改良啊？等下上个就给你看啦，因为那个嘎吉呢还用铁做的，咁啊我就想到呢，要放一种好像低脂温啊嗰种放上去啦，又省钱又可以。哇，一举两得，没有得买的了，可能啊，给买个还便宜，还很好个 good idea。OK，等机给我教你怎么做。因为这个两个拼起来呢，它有条裂缝的。如果你用阿鲁米纸呢，就比较好，可以 mark 啦。如果用塑胶啊，或者各种。挤嘅粘上去不可以，因为塑胶比较很久了之后，它也是脱出来的。靠近一点，这样呢？这样呢？中间，如果它没了呢？咁你可以，如果真的不小心了，好像没了啊。没切一点点了，切了了，咁你就剪开来就来过了啊，就是这样了，这样了，咁啊，不拒绝你了，哇，你看完不完美啊？你看，那个手艺上，因为我那个叔叔，我要有示范给你看，本来我等他干了比较好了，不过示范给你看，那就是这样了，咁啊，还有呢，那朵呢？你看你喜欢呢？我觉得呢，两种设计就比较好了，它比较完美一点啦。我现在不粘了，因为它有点湿湿，所以我整一下，等过几天，呢度呢完全干了呢，我就粘在这边啦，哈哈。所以呢条没有问题哈，粘呢度，下次呢，如果它干了咗之后呢，就粘在这边啦，哈。我现在不粘，因为我随时可以粘到嘛，就这里。OK。如果你们呢，你胶呢，silicone 呢放下去几乎了，然后拿点水，一点点就好了，湿了都之后，这样还咁样，快点拧过来哈。为什么你啊？它可以保持它，比较还咁手过去，它保持它比较很滑。看起来好美的，那种我刚才已经闻了了一点点水，那手一下，它就很滑的了，就是这样啦。哎呦，你有没有看到我那个炸鸡呀？自己 design 的，为什么我自己有这个 design 呢？因为早就有啊，刚好，本来那个很糊的，你记得吗？糊又怕水啦，又蟑螂啦，哇，什么都有哦。哎呦，以前啊，真的好笨呐、用的很旧很旧，真是都很难拿它的位置。也是，哎呀，好了好了，用了用了啊。后来突然间，这么做视频做了之后，哇，个脑袋越来越厉害了。怎么说？我就快点了哈。咁啊，然后呢，我之前呢，影了个杂志给你们看啦，杂志。咁啊，然后我怎么 design 我那个一种砖嚟嘅，啲地沙一种地沙定砖嚟嘅。咁啊，然后呢，我零接触，因为你叫人哋叫人家装修，重新嚟装修，即系我们住了很多年地方旧了啦，或者特别找一个装修商嚟 design 这个，哎呀。嗰种费用也蛮高嘅，但系唔帮你做，但是咧，嗰啲钱真系蛮贵嘅，所以我觉得，哇，good idea，好方法。为什么？因为呢个方法真系第一省钱，第二方便，但它没有得买的，系自己 design 嘅，就是呢种嘅地砖。咁啊，然后我给你看，因为我不浪费时间，弄好取介绍给你听。你看，这个就装一块的，因为我没有借到，如果叫你借呢，就很麻烦啦。因为我个朋友装修，哎呀，我灵机一触，他多出来哦，我看到他就放放在外面地上，我就觉得，咦，哇，我的灵感突然间
真的爆炸了。咁啊，然后咧我就会就站，慢慢想，慢慢想，哇，想你就叫，那个叫我朋友拿了，我朋友说送给你，我不要了，你多出来的。咁啊，然后 OK， 嗱，怎么说？最后咧就即系如果你要借刀咧，你看啦，你自己喜欢啦，只不过我就。有这个地方就不用解了，算了。我曾经解过，很难很难解开的，最后解开的，就变成这很麻烦，很麻烦。所以我就说，好了好了，算了，哎呀，没办法了，看你自己个人的喜欢哈，你自己想方法啊。我想比较个位置个短一点也可以，只不过你自己喜欢啦，我也没有办法，因为我就自己每个人，哎呀，我们觉得我地方过啊，没关系了，不用改了 ，OK， 就是这样，一块过，那个很大块的，那个两块砖组成的，咁啊，嗱，我搭起来先啦，不用啊哈，因为我朋友给我不同的颜色，所以如果我将来有咧。怎么巧合的颜色，这块不用啊，怎么黑，不过这块很硬的，这个是软石来的，这个是普通的遮比较高，比较白一点，弄起来也蛮好看的，这块就是，这么大的，影响你，你看，很大的，这个就小小的，各有各好了，因为我没有借刀没办法了，没有借刀，然后我将它拼在一起，将那块其实一块就够，因为它够硬的了，不用放很重的东西，两块不一样的，因为我上次介绍有一张用小小的用一种切菜的台也不一样，切菜的切一种菜的鱼的它比较很硬，因为这种东西不是切东西的，放下去就 OK， 所以够的，这个厚度够，不用放两块，不用，只不过这个位置我要平衡它，我没有借刀嘛，所以变成了我要平衡它，没办法了，好像这个你看你这样，就是因为我没有借刀戒刀啊，即系我用借刀，我就冇动，我也不太记得啦。咁啊，然后咧没有割开嚟嘛，咁啊没办法咯，咁啊自己啊这样拼啦，拼到这个有点点高啲，没问题，呢度可以我放个烘炉啦。就是下边随便你怎么叠沙也好啦，也是同一个道理。咁啊，然后怎么做出来呢？也是很简单，我上次介绍给你们噶啦，如果我们。用完不够的时候，将这个阿鲁米尼封住个壳，将我 plastic 袋塞进去，咁啊，要我用的时候就拉出来，咁就很容易噶。咁啊，我已经挤出来啦，用个铁锤很硬很硬拧出来了。OK， 没关系，破烂就掉。OK， 那怎么弄啊？因为呢种 silicone 就好过别的东西嘛。因为我不主张你们呢弄得很紧啦，因为打算将来你们最温嘅，真系呢种买支士林康，如果你真系用不完咧，可以封起来，好几个月一年都可以嘅，因为你将来封住嚟啊，阿鲁尼呢字有个胶袋咧，直接塞进去，完全封啲柜员咧，冇其他看到空气，它就很好保存啦。我做一个给你看先，其实真的我怕浪费你们的时间啦吓，咁啊。将呢度咧嗱，因为我为什么会懂咧？因为上次我看到一个装修正，我家里装修，我看准啦，我不浪费时间啦。OK， 就是这样抿起来啦。当你温的时候咧，不会很麻烦嘅，呢块不用温啦，呢度一点点没关系啦。呢度也是很麻烦，裂缝很小，咁你就拼咗一次，咁啊，然后呢度咧吓，就个缝墙咧也是这样，你看，呢度咧。咁又冇幾麻意啦，因為呢度封起來用呢啲士兵鋼啊封起來咧，咁好玩嚟噶啦嚇。咁啊，你看啦，就是我打算咧，呢度實在太難處理咗啦。咁啊，怎麼放咧？係其實很多東西，我可以放烘爐啦，煮個切嘅釘翻鍋啦，也可以。所以我看你自己嘅喜歡啦，所以沒辦法啦，所以我就選一個很簡單嘅步驟俾你們看啦。OK， 好啦，接下來整理啦。因為為什麼我會發明這個俾我自己咧？因為我呢間屋子
啊，净系某个地方需要一张咁嘅台，我也不喜欢用糊的。咁你叫人家用一种软石做出嚟，哎呀，你知啦，费用蛮高的，所以我就觉得应神就得神啦。即系如果我可以找这个地方，又可以这个可以防水啦，因为呢啲系砖嚟噶嘛，啊，咁咧一点点。没关系的，所以我觉得真的 very good， 哇！如果早一点发明啊，真的很开心哦。OK， 拜拜。